不是卧底啊。对，名人第五次相思这个。人生一小段路程，让那纪录片里面还有你的身影出现，你也会出名的。我是跑龙套的，龙套跑你。他说是买卖的，不是租赁的。然后给箱子店打电话，贴条小王子。也是150的。我穿的挺好吧？今天穿的确实挺舒服。没挑战性。看胯下没有？是这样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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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没有卖过那个女的，她说她要卖，那意思我有这情况，我可没我记得是没敢卖，我怕出事儿，你知道不？我记得特别清楚，然后你说得带家长来买，对，对吧？对，那然后后来我找了一同学说是我家长，然后换一个人。啊，你蒙我了！要不那么着，我可不给你，我可不敢。看到没有？这是八个，这是五个，这几个？七个，哎，不对，哎，七个，这是八个，这七个，这五个。听，你现在好大的，啊，你给掉掉，你给掉掉。你来，你来玩。我忘了，就是你拿一堆儿，我拿一堆儿，是吧？一次拿，不是一堆儿啊。我在一堆里拿几个，然后最后谁拿最后一个谁赢，是吧？那意思说一人拿。谁拿最后一个谁输了啊？对对对，哎。我拿这三堆儿里人一选一堆，数量不限，这句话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对。你先拿好大说吧，我先拿吧。这把他都拿对了啊？对。看看你后边是能不能啊？你要是一这要是这番棋拿的绝对对，你看到没有？这第一把是拿对了啊！你要是火影的你就赢了啊！要换这。你信耶稣，记住，你信耶稣加了你的灵魂，上天拿下了永生，灵魂不死不灭，是吧？十字架，耶稣为我们在十字架上舍命流血，死埋在坟墓里几天，知道吗？几天？信耶，回去买圣经，几块钱一本啊？大本圣经十几块钱。其实那边埋在坟墓里三天，复活，死而复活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意义。死而复活升天，现在天堂天父的右边为我们代祷代求。
信耶稣有永生，你这个永生是将来你的灵魂进入永生，这个灵魂是上帝赐给你的。你活着，我们活着有什么？有肉体生命，还有灵魂生命。记住了，肉体生命几十年都要完结，对吧？但是这个灵，上帝赐给你的，不死不灭。信耶稣，将来你的灵魂上天堂享受永生，这是永恒的、永永远远的福气。我奉耶稣基督基督的神祷告，好齐了，九个。我怎么试过？缺手指头。哪一颗？Thank you.